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关丹的小莹。去年整个关丹笼罩在烟霾之下，我的健康出现了一些问题。那时候我的喉咙会卡着痰，这些痰让我很不舒服，又浓又紧啊，吐不出来的，要吞下去的。精神状况也不是很好，觉得很容易累。每一天到11、2点的时候啊，就打瞌睡了。那么我的皮肤状况也不是很好，那时候那个脸啊，冒出很多小痘痘，让我很苦恼。长春公司推出这个长春益肺宝的第一天，我就给我自己机会去尝试。每一天早上我都喝1包益肺宝，1个星期过后，哇，那个痰一直涌上来的，不吐不快的。我打电话给我们的长春公司的营养师咨询，他建议我喝这个芦荟水，就是芦荟水加益肺宝。我每天早上都是100 ml 的芦荟水，100 ml 的水，再加1包益肺宝 shake 来喝。每天早上这样喝，坚持了2个月，我开始看到了改善。那么我那个痰越来越少，慢慢的消失。我的精神状况也越来越好，到11、2点，甚至到晚上，我都会觉得不会讲爱打瞌睡呀，开始有了那个专注力。那么最让我开心的就是我的脸的小痘痘消失了，很开心。还好我有给我自己机会尝试这一个产品。我也感谢长春公司推出的优质的产品，帮助了我的健康。